Hello，大家好，我是达呼。今天的影片呢，要来跟大家一起 get ready with me，感觉已经超久没有跟大家一起拍 get ready with me 了。那今天用到的东西呢，有一些是开价的新品，然后有一些是我自己想要用的东西。今天最主要呢，就是想要来跟大家分享上一支影片我偷刷男朋友信用卡买的那个香奈儿的眼影盘，我最后有还他钱啦。那我们就先来上防晒。防晒的话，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是这一款，这个是露得清的清透无感防晒乳。那这个呢，它有 SPF 50加 PA 3个加。那这一款防晒它比较特别的是，它有抗 UVA 跟 UVB。就是两个都有。那这一款呢，我是在屈臣氏买的，屈臣氏那时候好像是加1元多一件，所以这样子换算下来大概一条250块左右。然后它有88ml，我觉得这个 CP 值很高，就是超大碗。那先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质地。它的质地其实还蛮保湿，但它保湿中有一点点水感的感觉，它是不会厚重的那种防晒，但是它有一个缺点是，它有一个小小的香味，不会到很重啦。我现在上完半边脸了，然后我这一半边脸就是比较有光泽感，它就是上去之后真的很保湿，然后它比较特别的是，它是敏弱肌也适用的。那我用这一款用下来，它没有跟我的任何妆前保养或者是底妆打架，然后它上起来也完全不黏。那因为它非常大条，然后加上它的那个质地，我觉得其实还蛮轻盈的，就是它其实是保湿的质地，然后完全不会黏，所以我自己也会用来上身体。我用它用下来也完全不会长痘痘或者长粉刺，就这一条我自己觉得还蛮不错的。如果大家去屈臣氏有看到，然后有兴趣的话，我觉得这一条是好用的。接下来呢，我们就进入到遮瑕部分。今天的遮瑕我要用 Himi 新出的这个校色遮瑕盘，那我的色号是1号。我觉得 Himi 他们这一次出这个遮瑕盘出的还蛮用心的，因为他们有出了2个色号，然后一个是给暖肌用的，一个是给冷白皮用的。那我自己就是买暖肌用的，就是黄皮啦，黄皮。那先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外包装，它的外包装是有一点点日系感，然后它是雾面这样子，有点象牙白的颜色。我觉得拿起来的手感跟 ROM 他们之前这个旧的唇膏包装的手感还蛮像，但是 ROM 它多了一点点柔柔的感觉。然后你们看我这个 ROM 的唇膏已经泛黄了，然后我不是很确定他们这个包装会不会泛黄，但我希望不要。那这一款遮瑕呢，它是有附一个遮瑕刷的。我觉得它这个遮瑕刷很棒的地方是，它不像我之前跟大家分享的那个 Essel 的遮瑕，它的遮瑕你们可以看一下，它的毛其实比较长，所以在你遮瑕的时候啊，你可以比较精准的去点到，而且你在点的时候，它这个塑胶的地方也不会在你在点的时候一直碰到你的眼下，这个是我觉得他们做的很棒的地方。它这个刷毛的长度我自己很喜欢，那它就是做一头有毛，它的另一头是没有的，所以如果你是没有自己的遮瑕刷，这个可能就没有办法让你更精准的去瞄准你的黑眼圈的位置、泪沟啊之类的。给你们看一下它的颜色。那这一盘的质地非常非常的滋润，它就像融化的奶油，超级滋润。我先来上脸给你们看。那我先拉近，那我就直接用它附的这个遮瑕刷，我先沾这个中间的蜜桃橘。你们看，因为它刷毛长度就真的很赞，所以它不会一直去刮到你的眼睛。那它的这个刷毛其实普通啦，就是没有到好用，但是我觉得也不会到很难用。因为这一盘的价格才249块，就它现在好像有打折。这个是大概用遮瑕刷上了之后，然后你们可以看得出来它其实有刷痕，因为它的这个遮瑕刷没有到非常非常的好，然后加上它的这个质地又是蛮
湿润的，所以比较容易会有刷痕。我会建议大家先用它的这个遮瑕刷上，然后再用手把它那个刷痕稍微再拍开，因为其实用遮瑕刷的遮瑕力还是会比较高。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是遮了一层，那这边是没有遮。那其实它的遮瑕力我觉得偏中低，就是没有到很高的遮瑕度，但是我觉得以它的滋润度来讲，它的表现非常的好了。然后加上这一盘才249块，然后你可以获得3个颜色。只是这一盘我觉得要注意的是，因为它的遮瑕力偏低，然后它的质地又是很保湿的，所以大家可能会觉得哦，可以叠加，但是我会建议大家不要叠到太多层，因为不管它有多滋润，叠到太多层都还是会有那种斑驳的感觉出现，所以还是建议大家就是叠个2层就好，不要真的叠到太多。它这个刷毛其实是很有弹性的，就是你可以感觉出来它没有很柔软，然后加上它的这个质地啊比较湿润的关系，所以感觉很快就会用凹了。你们有看出来吗？就是中间那个颜色，我大概用了2-3次，然后它就感觉有一点点消下去。那这一盘遮瑕盘其实我自己还蛮喜欢的，尤其是它这一盘的价格才249块，然后你可以获得3个颜色。最浅色你就可以用来提亮啊，那中间颜色你就可以用来校正黑眼圈。那其实最深色的部分你可以拿来遮痘痘，也可以拿来遮黑眼圈。我觉得以249的价格来说，你可以买到这样子的质地的遮瑕盘，很棒。所以如果你是眼下很干的人，我觉得 Himi 的这一盘非常非常赞。如果你是眼下不干，但是黑眼圈又蛮重的话，我觉得这一盘可能就不太适合你，因为它的遮瑕度偏低，然后质地又是比较保湿的。我觉得需求相对的，你就可以找一个遮瑕度高，然后但是比较没有那么保湿的遮瑕来用。上完之后，你们应该看得出来我的眼下这边啊，就是比我的脸部相较多了一个滋润感。就这一款它真的是非常非常保湿的遮瑕，所以一定也要定妆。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持久力，我放在这边了。我大概出去一定超过8个小时的时间，然后有一边我是卸掉的，然后有一边是没卸，我觉得它的持久度也还不错。再来呢，我就用它的这个浅色。我刚突然发现，你们这样居然看不到我的发夹，我的发夹超可爱。我的发夹是牛奶糖娃娃的，是我去逛3创的时候，然后我看到它居然出了这个转蛋，而且它这个转蛋是5个都是发夹，就是然后都很可爱，就不同颜色，就它这个转蛋不会转到你不想要的，顶多就是不想要的颜色，但是它颜色都很可爱。接下来呢，我们就进入到底妆的部分。那底妆的部分，今天要来跟大家用一款我近期非常非常喜欢的一款蜜粉饼，它是3CE 的。哎呦，大反光！天哪，好，你就拿这样好不好？不然我前面很乱，大家都看到了。你们可以看得出来，它的包装就是做这种，就是我觉得很他们，然后其实拿起来蛮塑胶感的，但是是好看的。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外盒。哇，它这个外盒也是做的很有质感，就是有点黑色透明，有点像果冻的感觉。那这一款蜜粉饼我真的近期非常非常爱用，尤其是我素颜，然后但是又想要有一点点均匀肤色啊，然后一点点遮瑕力的时候，我都会用这一款。近期我真的是超级超级爱它。那这个包装比较特别的是，上面是一层粉饼，然后下面呢就是它的粉扑的部分。那它的这个粉扑啊，我一开始看到我就觉得，怎么感觉好像没有很好用，但实际上它很好用，而且它的厚度啊，其实你们看它，我觉得它厚度不算厚，但是它很柔软，然后有那种弹力。那我自己用很多次下来之后，它的这个毛的部分也不会因为你来回的沾取蜜粉，然后有结块，就大家知道有一些比较不好用的这种蜜粉饼的这个粉扑都会结块，我自己很讨厌那种粉扑，但是这个完全不会，这个粉扑是好用的，然后它可以让我3只手指头就进去。
我来直接上脸给你们看它的妆效，我很喜欢它的妆效。你们应该看得出来，这边呢，它的那个柔雾效果真的超级漂亮。这边是没有上，它出来的妆感真的很漂亮。所以我觉得，如果你要把它当成粉底液之后的蜜粉来用的话，我会建议你的粉底可能就是不要选太干的，可能要选有一点点滋润度、一点点光泽感的粉底去搭配的话，你的脸的妆感。粉感才不会太重。那如果你像我这样直接没有上粉底，这样直接上脸的话，我觉得它的效果就是会比粉饼还要再更清透。但是我觉得它的效果，它的这个妆感真的很美。你们也可以看一下它遮盖毛孔的能力，我觉得也是还不错。最主要就是它的这个遮瑕度。不会到太高，我觉得这一款真的就是非常非常好用。然后因为我的脸颊其实是偏干的，有时候如果我的妆前没有做到很保湿的话，它其实会有一点点紧绷感，但是完全不会有那种干纹或者是让我的脸有干皮的感觉出现，完全不会。就它对我来讲，虽然还是有一点点偏干，但是不至于到超干那种，所以如果你是大干肌的话，这一款你可能就是要再考虑一下。哇，但是这一款我真的是超推的，这一款我真的超级喜欢。它就是遮瑕度虽然没有到很高，但是它可以给你的肤色一个均匀的感觉，然后也不会让你的妆感看起来很厚。我就是日常啊，最近超喜欢这一款，因为你就这样拍，上个唇膏。哇，你就可以漂亮出门。我已经在我的 IG 分享过它了，就我真的是超级喜欢。给大家近看一下它的遮瑕度，你们看一下我脸上的血丝其实都还在。那我接下来就把这一边也完成，然后眼皮的部分也可以直接这样。好轻松。但是这一款就真的很不适合让你搭在控油的底妆之后用，除非你是超级油肌，不然我觉得这样子用的话，粉感、妆感都会看起来比较重，然后也会很干。你看，全脸完成。哇，这一款真的是我真的超级喜欢的耶，这个是我最近用到最喜欢的化妆产品。我忘记了，我没有说到它的粉质，它的粉质也是超棒，就是真的超级细的粉质。总之这一款我真的非常喜欢，或者是你们也可以搭配那种掉色隔离乳，然后再搭配这一款。不过我觉得它对我来讲的遮瑕力已经算是还蛮好的了，就是这个我真的超级喜欢的，天哪！再来呢，就进入到我们今天的重点，就是这个香奈儿的斜纹软泥眼影盘。那我买的色号呢是3号色，给你们看一下它这个编织袋。真的超可爱，而且它里面这个也做的超级可爱，天哪，就是好可爱哦！打开给大家看，真的超级漂亮。我那时候真的是被这一盘喜欢到不行，然后想很久才买。给你们看看这个压纹，真的超级精致。这个真的是有点舍不得用欸。那这一盘呢，我就不刷色给大家看，我真的是很舍不得碰它，我就直接上眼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真的是，哇，真的好漂亮。要称赞多久？今天绝对不能什么奶油手，然后滑掉，我真的是会超级心痛。先用这个打底，我还拿了一个比较松的刷子，我要粘最旁边。好心痛，好心痛！直接整个眼皮打底。那个柜姐还甚至跟我说，有超多人就是买了2盘，一盘就是拿来收藏，然后一盘拿来用。这一颗它里面有带一点点细小的珠光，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不敢太用力粘的关系，所以它出来的效果比较清淡一点。也有可能是因为它这个会有一点凹凸不平，所以也比较难区分。我觉得用它的那个眼影棒可能会更显色一点，但是
我真的舍不得。然后再沾这个颜色，放在眼睛的前半段。你们看，超级清淡，可是我觉得是很有细致度的。难道这就是他们所说的贵妇眼影吗？就大家不是说这种贵妇眼影画出来都有一种高级感，大家有感觉吗？我还需要再感觉一下。接下来沾这个橘色，其实我会买这一盘有一个很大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橘色，我觉得这个橘色好可爱，画在眼下。这个就很显色了这个颜色真的很可爱。接下来呢，拿这种眼线刷沾这个颜色，我就用它来画眼线了。眼妆结束，有史以来画的最清淡的一次，但是我真的很舍不得用它，所以我觉得我可能还是就是拿来当成收藏。快点再把它装回这个盒子里，我连它的这个盒子都留着，超级宝贝它。其实这是我第一次买 Chanel 的东西，然后我真的很少就是理智线断掉，然后去买这样子高单价的东西。如果我真的要买那种比较高单价的东西，我一定都是做好功课，准备好才会去到柜上。所以这个真的是我想了想非常久，决定要买它，因为我觉得这个真的太漂亮了，所以我真的是超级宝贝它。所以请大家原谅我今天就是真的没有办法好好使用它给大家看。那我先去用个刘海，然后我顺便去换个衣服，待会再一起完成今天的妆容。好了，我回来了。接下来呢，我们就来夹个睫毛。今天的睫毛膏呢，我一样要用 Maybelline 他们的那个睫毛膏。跑去哪里了？Maybelline 的这一款，后来我用了蛮多次的，所以我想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心得。夹个睫毛，我觉得 Maybelline 的这一款睫毛膏啊，大家在刷之前一定绝对要把它多余的膏体给刮掉，不然这一款睫毛膏它真的是超级粘，因为它很湿，就是真的很粘我每次用它，上下眼皮必粘。你们看它刷起来的效果，它刷起来的效果非常优秀。如果你是本身睫毛条件没有那么好的话，你一定会非常喜欢这一款睫毛膏。这一款的缺点就是它的膏体真的比较湿，所以真的蛮容易沾到上下眼皮，所以在刷的时候真的要很小心。这一款睫毛膏它对于我的眼皮来讲，它会有微微的晕，我现在发现我好像蛮容易晕睫毛膏的。用这一款睫毛膏之前，一定要把它多余的膏体沾掉，不然它会很容易直接一坨粘到你的眼睫毛上，所以一定要记得把它的膏体再沾掉一点点，然后就是少量多次的这样去上。再来呢，我要来烫个睫毛。既然眼妆的部分比较清淡，那睫毛的部分我们就好好的用。哇，你们看这个效果！但这一台烫睫毛器我才刚用没几次，所以我想说再有心得一点再跟大家分享。而且我挑这台烫睫毛器挑了蛮久的，因为之前我姐她就是用烫睫毛器，然后就把自己的睫毛烧光，我被吓坏。所以我就是不敢用太高温的去烫，所以就找了蛮久的烫睫毛器。有没有差好多？接下来呢，我要来跟大家分享这个3C 的眼影蜜。那它刷起来是这样，真的超级漂亮的。但是这个眼影蜜啊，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如果你是要画那种啦啦队的妆容，就是你会把这个眼影蜜上在底妆这边的话，它会蹭掉你的底妆，所以就是一个小的缺点。但是它上在眼下这边超美，上给你们看，你们看，真的超级漂亮的。不过它真的就是超容易带走你的妆你们看我这个眼下这边这一块妆就不见。所以它这个要拿捏的很好，这边我也上一点。你们看它这个头啊是细胶的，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所以很容易带走
底妆，或者是因为它这个眼影蜜的底是有一点点黏的，所以来回的摩擦的话会蛮容易带掉底妆的，这个是我觉得它的缺点。但是这一款非常非常漂亮，所以大家用这一款之前一定要记得不要来回的去摩擦，就是点一点点一点，这样会比较好。它那个眼影蜜，如果你是眼皮比较敏感、眼睛比较敏感的人，这一款就不要，因为它其实在卸妆的时候啊，你这样搓会摩擦你的眼睛、眼皮，然后它的那个颗粒感还蛮重的，所以就是比较刺激一点点。但是就是很漂亮。再来呢，我们就稍微上个淡淡的腮红。Himi 的这一块，这个色号是08号。这一块我真的觉得非常非常漂亮，就它的颜色，你们看，它是有一点点玫瑰，但是有一点点土调的那种，就是很漂亮这个颜色。而且我觉得 Himi 的腮红非常非常好用，超好取粉。有啊，很显色。接下来呢，就是唇膏的部分，我一样要用 Chanel 的这个精亮水唇膏，给你们看一下它的包装。我觉得它的包装就是很贵妇的感觉。然后它这个上面上盖啊是做一个 Chanel 的 logo， 然后它是整个贯穿的，所以你打开就是你的口红。然后我的这个色号是90，给你们看这个颜色。这个颜色超级适合我素颜的时候擦，因为它很像我本身的唇色，再加深一点点。而且我觉得 Chanel 的这个唇膏啊，是真的很滋润，它不是假润，是真的有在滋润的。所以如果你是唇部比较干的话，我觉得这个 Chanel 的系列你可以去试试看。然后它是会有微微的染唇，但它染唇的程度就没有那么重。然后这个颜色其实是柜姐推荐给我的，因为我本来没有打算要买唇膏，然后它就是你知道我就是脑波很弱，然后他就会说要不要再带一个什么东西，因为现在百货公司有活动什么之类的，然后我就好，那我就再带一支唇膏。然后你们知道我去专柜买东西，我都是会先做好功课，我会先看好我要什么色号，我要什么色号，才不会后悔。因为我觉得单价比较高的东西我都要先做好功课再去买，但是这一支不是，这一支就是柜姐推荐给我，然后我就试在手上，就是蛮好看的，就买回来。然后没想到擦在嘴巴上我很喜欢，就这个颜色很适合我素颜的时候擦，或者是没有想要妆那么重的时候擦。这一支真的超保湿的诶，我记得它好像还有出就是无色的，是护唇膏，这个真的很润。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我刚刚还去把我的头发稍微弄卷了一下，最近非常想要染头发，但是因为我很严重的自然卷就在内侧，所以我很怕染了之后头发会变得很毛躁，或者是变得很蓬，就是会变得很麻烦。但是又觉得好像年底差不多也可以染个头发，因为我非常喜欢年底，就是我很喜欢圣诞节那个氛围，就感觉好像可以染个头发。染头发跟圣诞节有什么关系？一点关系都没有，但是我就是很想要染头发。谢谢大家看完今天的影片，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可以帮我点一个喜欢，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也可以来追踪我的 IG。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大家拜拜。